会场的是来自武当派的王爷。问人有话找不简单。你给我在这儿老实待着。这一个个的都这么拼呢？该你了。啊。不愧是武当。真诚应运，真诚得幸。常应常静，常清静。拜过。妖龙天要作恶多端，死有余辜。我要用你的龙鳞制一身铠甲，去护我真正的爱人。原来这家伙是你的。少年的眼瞳，还有这心跳，是什么？是幻觉吗？说吧，你究竟是谁？我名天耀。天耀，瞧瞧这鼻子，再瞧瞧这眉眼，的确好看。你的护心灵救鲁的命，倒也是缘分啊。你跟着我干嘛？我是主，你是仆，走后边。这死妖龙怎么这么难缠？别走，留下我身边。你这样可怪让人心疼。如果所有相遇都是久别重逢，为了遇见你，我竟等了一千年。快，冷静下来，冷静下来，不用怕。海龙，我来说吧。妖慧，原来你才是我可遇不可求的起点，开端。